渡远荆门外，来从楚国游。山水平野尽，江入大荒流。这是诗仙李白青年时期漫游楚国时所作。诗中的荆门外，就是宜都的荆门山。大家好，我是湖北宜都市长谭建国，很高兴为大家介绍全国文明城市、两江明珠、大美宜都。宜都历史悠久，城北西古文化遗址迄今7000多里，是中华早期文明的发祥地之一。东汉刘备改临江郡为宜都郡，取宜于建都之意。宜都区位独特，位于鄂宜湘3省交界，上锁巴楚山地，下倚江汉平原，长江清江环抱，自古就有楚蜀咽喉、三峡门城、鄂西门户的美誉。交柳铁路贯穿南北，黄金水道沟通西东，高速、高铁、国际机场连通内外，毗邻世界最宏伟的水利工程三峡大坝，隶属省运副中心城市宜昌的半小时经济圈，是长江经济带、鄂西生态文化旅游圈、三峡城市群节点城市。宜都文脉流长，八风楚韵，文化交融。宜都是中国民间故事之乡，麒麟寺村是中国民谊第一村。宜都人王永斌的青岩小品《围炉夜话》是中国三大劝世力作之一，国学大师杨守敬诞生于此。鸿篇巨作《水经注疏》是力学史上的一座丰碑，其远游东瀛被尊称为日本现代书法之父。这里也是中国人民解放军独臂上将贺炳炎的故乡，红色文化熠熠生辉，开启后人。宜都物华天宝，宜都是中国柑橘之�乡，域内柑橘面积30万亩，年产60万吨。宜都蜜柑甘甜鲜美，是湖北十大名果，深受国内外消费者青睐。宜都是茶的乐园，中国三大红茶之一的宜红茶，早在光绪年间就在此加工集散，远销欧洲。宜都也是清江鲟鱼的主产区，所产高品质鱼子酱畅销中东和欧美的高端市场。宜都静静之地，我们始终秉承静静作为永贞一流的百强精神，争当湖北省高质量发展的标杆，形成了精细化工、生物医药、装备制造等6大支柱产业。这里是全球规模最大的磷酸奥斯他韦生产基地、紫外线吸收剂生产基地、化成箔生产基地、亚洲最大的静物四醇生产基地、世界首创仿生态技术冬虫夏草人工抚育生产基地。宜都是2017年度全国百强县市、中国营商环境百强县市，位居全国县级市全面小康指数百强第24位。水会两江秀，夜聚宜都兴。我们将牢记习近平总书记视察湖北、视察宜昌时的殷殷嘱托，坚持共抓大保护，不搞大开发，推动化工产业转型升级，推进长江岸线生态复绿，让春风又绿江南岸，一江清水向东流。我们承接康阳产业国家试验区工程，建设全国最大的 BNACT 肿瘤治疗中心，打造具有全国影响力的中部康养基地。宜都一座创新创业之城，一座康养旅游之城，一座幸福文明之城。我们诚邀海内外朋友到宜都旅游兴业，宜都欢迎你，我们欢迎你。